每天5分钟了解天朝大瓜，安安静静当个吃瓜人。轰动全国的胡鑫宇失踪案件，经过100多天的寻找，真相在今天终于浮出水面。根据警方公布的材料分析，胡鑫宇在2022年10月14号17点40分录了一段明显有自杀意向的音频后，就出现在宿舍门前的监控中。紧接着，他就来到位于学校东南角的一个粮仓，用自己的鞋带自缢身亡。录音笔就放在旁边，在录音笔里面有他和他妈妈的通话录音。两个人在通话时，胡鑫宇就表达出了轻生的想法。这么爱孩子的母亲，居然对警方只字未提。孩子的事情是小家的事，同时也是国家的事，不能只鼓励生，只要生下来了，就应该把他们保护好。越是热搜的新闻，越是不要关注，尤其是不要打开评论区，否则智商会降低。今天又有一个肥头大耳的专家犯了众怒，他在接受采访时候抱怨现在的年轻人实在是太不像话，没有钱花了，都是抱怨父母给的太少，或者是老板给的工资太低，很少有去反省是不是自己能力不行，并且表示你们这些没钱的年轻人干的工作，在泰国或者越南，人家只拿1半工资就能把工作做好。建议大家都搜索一下泰国的房价多少钱1平米，这不是跟成绩和好的比，吃穿和差的比一个道理吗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中国的房价是泰国的好几倍？以前在农村工资10块钱每天的时候，村民拿到一个宅基地大概也就2000块钱左右，盖房的成本加起来2万多点完全够用。一对夫妻当时想，只要努力几年能够住上属于自己的房子，应该还是很轻松的。可是后来的实际情况是，工资没涨多少，盖房的成本却是一路高歌，突飞猛进。再到后来，人家干脆就把还没攒够钱，也就是还没盖房的宅基地收为国有，给你没收了。就算你通过自己的渠道弄到一个盖房许可，当你盖成之后，照样给你推倒，逼你去用更高的成本去买房。于是就出现了以下这种情况：起初在农村打算自己盖房的一对小夫妻，经过几十年的努力，握着连首付都付不起的存款，望着县城里的高楼大厦，望楼兴叹，身后的宅基地已经荒废了10年有余。因为村里都是低头不见抬头见，宅基地也不好真的给你收掉。在中国河南省漯河市，一个男孩子在玩鞭炮，当他把点燃的鞭炮扔进下水道时，另外一个孩子上前观看，顿时发生爆炸，井盖被震碎，现场惨烈，一个小孩当场就不行了，家人崩溃痛哭。不是鞭炮的原因，监护人全责，不能只要发生事故就禁止鞭炮，而是要监护人教育好孩子如何正确的玩耍。这种新闻太多了，为什么家长不给孩子普及？看到这种新闻就来气，有些家长真的是瞎惯孩子，害人害自己。还是上面这位专家评论，先前某个大学教授建议向存款50万以上的人群征收高额利息税，用来刺激消费一事。从道义上来说，这不太合法，也不合情理。于是短时间内，评论区就有将近22万条留言，建议国家收取专家税，因为我们到医院挂号还要被收取专家号，要比普通的贵好多。以后专家提建议，请实名制，50万的存款都是人民省吃俭用存下来的。怎么让我感觉勤劳省吃俭用也成了一种罪？像500万以上存款的人群征税还差不多。